我们请大家打开讲义第四面，我们讲到菩提心的第二颗无二方便。我们上堂课讲到念佛人啊，我们要达到临终的正念啊，除了净土的善根以外啊，对阿弥陀佛的忆佛念佛的皈依心以外啊，我们还是要记住大乘的善根。为什么要记住大乘的善根呢？因为我们要处理无始劫的生命所留下的问题。我们不是今生才有生命，如果人生从今生开始，那这个解了生脱死啊就很简单了，因为你今生也就是活几十年嘛，留下的问题不多吧。但是了，为什么临终正念这么难呢？因为你不是今生才有生命的，我们经历过是无数次的生命，每一次的生命或多或少都留下一些问题。所以我们等于是简单说是临终的那一念，但是它夹杂的无始劫所留下的很多问题。你想想看，我们经历过那么多次的生命，要在今生短暂的处理，你可以不用点功吗？当然有些人他是不处理，但是我要提醒大家，你不处理它还是存在，就是墙角有个垃圾，你不去扫它，它就存在。因为你创造一个缘起的因缘，你没有创造一个还灭的因缘，它不可能自动消失掉。那么大乘的善根，第一个出离心，出离心中爱取的妄想。其实不是所有的妄想都会障碍你往生，不是的，有些妄想你根本不用管它的，因为在那个经讲这种表层妄想它不障碍你的。日常生活当中，你看你柴米油盐酱醋茶，日常的人事的碰撞，创造多少妄想，大部分的妄想都不障碍你的，大部分的、啊。但是有些妄想会产生障碍的，你要先处理这一块。比方说你很喜欢喝咖啡，不障碍往生，但是你一定要喝咖啡，障碍往生，障碍往生，因为你对这个咖啡的影像产生了坚固的爱取，这个已经牵涉到生死业力的，因为你一定要这样做，表示你这个妄想是有根的，你这个妄想已经在心中留下根了。我们要让善法留下根，但是你不能让恶法留下根。有些妄想它来就来，走就走，它没有在你的心中留下根呢，这个妄想你可以不管它的。但是有些妄想它来的时候来势汹汹，它去的时候你拿它一点办法都没有，它已经在你的心中烙下一个坚固的根了。当然有些人的处理方式很简单，我打妄想我就转念念佛，有些人是试图用佛号来压这个妄想。诸位你别忘了，你念佛的时间两个小时，对不对？两个小时在佛堂两个小时啊，对不对？你这个妄想打多久你知道吗？你知道吗？你说无始劫打到现在，你用两个小时的佛号去跟你无始劫的妄想，如果你用四相来对峙的话，你肯定不是他的对手啊。如果你不用道理来化解问题的话，所以你平常也就看不出来啊，因为你平常，因为有些妄想临终才会出现的，比方说坚固妄想，所以你平常的时候一帆风顺的，反正你就打妄想坚固妄想，哎，就赶紧把心挪开来拿到佛号去，但是你没有处理问题啊，你只是不想去面对它了，不表示你把这个问题给化解掉了。好了，到临终你都知道怕了，他不会放过你的，他绝对不会放过你的。我们必须，我们没有办法把这个妄想断掉，
但是你必须把它那个根脱落，你不能让它留下根，你必须把这个妄想的势力降到最低，你必须用道理把它的根给铲除掉。它可以打妄想，但是它对你已经不能产生牵动的力量，这个妄想已经不能影响你的思考模式了。它来的时候来，它走的时候走，它虽然存在，但是对你的心已经不产生牵动力了。它已经这个妄想在你的控制调伏的状态，待业往生，你可以待业往生。如果这个妄想来的时候，它要你做什么，你一定要去做，你根本做不了主，那你是被业带走，因为它已经在主导你了。所以不是所有的妄想都障碍往生的，不是，但是有些妄想的确是障碍往生的，因为它如此的坚固，已经形成爱取，带有贪爱的妄想不障碍往生，但是带有贪爱跟执着，这个取就是执着，就一定障碍往生了。所以我们必须在死亡到来之前，你必须要很理性的面对你自己，你的心中到底还有多少带有坚固执着的妄想，每一个都是生死的业力，每一个都是，你最好在临终之前把它处理掉。这个就是出离心，出离心不是要你改变环境，不是这个意思，是出离你心中的爱取的妄想，你把它放掉就好了。它本来就没有体性的，它对你产生影响力是因为你执着它了，你把它看得太重要了。你只要把这个妄想放掉，它对你就没有牵动力量。好，所以我们通过无常观、苦地观了，慢慢慢慢把对今生的爱取、对来生的爱取给放了。这个时候，你的后面的生死业力就淡薄了，临终就没有东西会让你起颠倒了，因为让你起颠倒的妄想都被你破坏了，你只剩下表层妄想，这些妄想都乱不了了。我再讲一次，你要处理是心中带有根的妄想，它在你心中已经烙下根的，这个妄想你要小心。好，那么出离心是我们要建立的第一种善根，第二个是菩提心。我们必须对来生有愿景的，也必须有上求佛道下化众生的愿景，这个时候你所念的佛号才能够广大圆满。好，那么这个就是前面说过，就是我们必须要建立一个大地，有大地的滋润，所有的树、所有的花，它才能够不断的增长广大。你不能一辈子只是做一种花瓶，没有根的花瓶。如果你不发菩提愿，那么你今生在佛教里面努力的做义工，努力的拜忏，努力的持戒，你永远在做一种花瓶的工作。因为你心中没有大地啊，它长不出广大的树，长不出广大的菩提树出来，你今生只是插了很多花瓶，很可惜啊，你这么努力，但是你的收获太少了，因为你心中没有强大的愿力来摄施这些善业啊。所以我们一定要向佛陀学习啊，以佛心为己心，以佛智为己智。十方诸佛在因地的时候都发起广大的愿力，所以他才能够快速的进去治疗。我们应该向诸佛学习啊，这个是发菩提心的理由。因为你如果不发菩提心，你所有的善法通通不能够广大成就啊。好，我们看方法，看第二个方便啊，请合掌，你把它念一遍。物二方便，常被四不留所冲。男子夜神紧密系，投入我执铁网孔，无名大岸所蒙蔽，无边有海深又深，常被三苦所迫害，
已成如此诸母等，情状施以发大心。好，那么我们前面的出离心呢，我们的思考的所缘境是考虑到自身，考到自己的内心世界而已，这个是合理的。人都是先处理自己的问题，再去关心别人，这个可以理解啊。所以当我们出离心以后，我们把我们无始的生死的这个业神啊慢慢解开了，那接下来做什么呢？你就可以去关心一下其他的众生了。我们这个时候把所缘境从自身的所缘境扩大到无量无边的众生，其实合理的推论，我自己生死以来深受妄想执着的这种误导，其实一切众生也好不到哪去啊。所以这个时候我们心量开始扩大，开始把所缘境观察无量无边的有情。这个时候我们做三种观察，第一个，常被四报流所冲，难使业神紧密系。其实每一个众生都被生老病死的四种报流所冲击，因为他很难解开生命的这个业神啊。我们每一个人都背负了太多的生死业力，这是第一个啊，因为你造了太多杀盗淫妄的生死业。第二个，投入我执铁网孔无明大暗所蒙蔽。那么除了业力以外，还有一个更重要，就是我执产生的颠倒妄想，因为有自我意识就会产生追求嘛，那么就落入这种不断的攀岩不断追求的一种铁丝网啊，那么被这心中的这个自我的无明暗所蒙蔽了啊。这个人生啊，如果你只有业力没有妄想，这个问题不大。如果你也是有妄想没有外在的业力的牵动，问题也不大。人生为什么无解？因为你外在有业力的牵动，你自己又打妄想，当妄想跟业力结合的时候，人生就无解了，无解了。你看你在心中，你在房间里面打妄想，但是没有环境刺激你，这个妄想打完也就算了，只有妄想没有业力啊。有妄想有外境刺激你，你心中不动，问题也不大。但最可怕是什么呢？当外有业力内有妄想结合的时候，你就跑不掉了。一切有情都是这样，外有业力的绳子，内有我执的铁丝网，所以造成第三个后果，无边有海深又深，常被三苦所迫害。所以生死轮回为什么会不断的辗转相续呢？因为外有业力的牵动，外有业力的刺激，内有妄想的攀岩，所以造成三界的生死大海啊，一次一次的生又生，生又生，就经常被这个苦苦坏苦行苦所迫害了。所以已成如此诸母等情状施以发大心，内有颠倒妄想，外有生死业力，两个人牵扯不清啊，的如此的恶性循环啊，这种过去生的母亲啊，这种有情众生啊，我们升起一种悲悯之心，想要救拔他们的心情就升起了啊。那么这个地方，前面我们所关心的是自身的解脱，这个地方开始关心一切众生的解脱啊。那么这是说什么事情呢？就是说啊，就是我们的因地啊。诸位，佛教讲缘起啊，你因地是怎么栽培的，它最后会创造不同的水果出来。你因地是种的是葡萄，它最后一定生出葡萄的水果。你因地种下是一个苹果的种子，它一定会生起苹果的水果出来。诸位，我很诚恳的希望念佛人，你最好把每一句佛号当中啊，把众生放进来，你最好是这样做，你才不会后悔。我觉得有些人念佛了，他心中只考虑自己，当然他也发起了出离心，他也升起往生的心，但是如果你只考虑自己，这个佛号带你到净土以后，这个佛号就消失掉，就没了，因为你因地栽培的时候只是为了自身的往生嘛。
所以你因地是这样栽培的，这个符号这个车乘带你到净土以后，这个能量就完全消失了。但是你有没有想想看，有些人的符号他带他到净土，他继续往前走，这个符号一直陪伴到成佛为止。因为他念佛的时候把成佛跟度众生放在这句符号里面，他的因地栽培比我们更圆满。所以这个符号当他创造到他生命当中的时候，他永远不消失掉，一直加持这个无量光无量寿的功德，不断的加持他，直到他成佛为止。你看有些人到了净土，有些人你看他成就圣道以后，他度化众生，他跟众生不结缘，众生根本不搭理他。因为你因地的时候，你在修法门的时候，你没有把众生放进来，是吧？所以你同样念一句符号，其实你可以念得更好。佛在世的时候，佛陀有个堂弟啊，叫提婆达多，他想要做新佛，他认为佛陀已经过世了，所以他必须把佛害死。那他怎么做呢？他就把这个大象灌醉了，让他失去理性了，然后这个一群醉象啊，再用这个鞭子去打这个醉象的这个屁股啊，让这个醉象往佛陀带着诸弟子在托钵的时候啊，他就往佛陀的僧团冲过去。那么这个时候事情紧急啊，一堆大象，这个醉象冲过来啊，这阿罗汉们啊，当然大阿罗汉不可思议啊，他一入定了，禅定力就飞到空中去了。但是走在前面的佛陀啊，他是什么态度啊？他入慈心三昧。他入慈心三昧的时候，他手伸出来啊，以慈悲心啊来安抚这个大象。这个时候慈心三昧啊，佛陀不可思议的功德啊，出现五个狮子的头。这个大象再怎么醉啊，看到狮子都醒过来了。就醒过来以后呢，就扑倒在地上了。所以我们看这件事情可以看得出来，你看佛陀的功德啊，跟阿罗汉的功德的确不一样。阿罗汉他的功德只能够自受用，他只顶多只能够让自己保护自己不受伤。佛陀可以调伏外境。诸位，我们在诵华严经的时候，你看看这经典怎么赞叹佛陀，赞佛我甚深功德海。只有佛陀的功德有资格叫大海，因为深广无碍。在法华经上说了一件事，说为什么舍利弗尊者、目犍连尊者在因地的时候努力的修学，释迦牟尼佛跟舍利弗尊者、目犍连尊者经常做师兄弟，他们三个经常在一起啊，都是经常是佛陀是大哥，舍利弗是老二，目犍连尊者是老三，他们生生世世经常同样生长在一个家族。那么释迦牟尼佛是大哥、二哥、三弟，他们同时修学，为什么释迦牟尼佛成佛了，这两个变成阿罗汉呢？因为他们发的心不同呗。所以你所发的愿，你要很小心，因为你因地所发的愿，最后会产生不同的结果。也就是说，你同样创造一句佛号，其实这个佛号会产生不同的结果，这叫缘起吧。你反正是念一句佛号，其实你可以念得更好。所以我经常劝所有净土宗的修学者，你反正念一句佛号嘛。如果你是为了成佛来念这句佛号，这个佛号就一直陪伴你到成佛为止。但是你只是为了往生来念这句佛号，这个佛号就陪你到往生净土，这个佛号就消失掉了吧。那么这就是为什么我们必须要发菩提心，因为你能够让你所念的每一句佛号的功德变得更加圆满。当然很多净土宗的人不敢发菩提心了，他的理由很简单，就是说我没有时间去度化众生了。其实
你今生可以不做很多事情，没关系的。它这是一种心态的准备而已了。这种善根力，某种程度还是一种思维观察，啊，并没有人说要我们付出行动，甚至于别人在做，我们只要随喜赞叹就够了，啊。所以你发的菩提心呢，我们把每一句符号里面，除了自身的解脱、助自身的出离以外啊，如果你在念佛的当下，把无量众生的悲悯的种子种下去，如果你把成佛的功德的号药的种子种在每一句符号里面，诸位，你这句符号不可思议啊，不可思议啊，真的不可思议啊！以后他对你的帮助啊，那不是只有带你往生而已，他有无穷的能量在陪伴你啊。其实你只要稍微努力，你可以创造一个更好的符号，你是可以的。你必须把心量扩大，把无量的友情放到这句佛号，把诸佛的无上功德放到这个佛号，然后再把你自身的解脱也放在这个佛号，你这个佛号就是圆满的佛号。这个佛号会不断的，这个无量光无量寿的功德会在你的生命不断的运转下去，直到你成佛为止。所以你要注意你的因地的栽培。好，好，那么发的菩提心呢，会让我们每一句佛号呢更加圆满啊，更加圆满啊。好，我们再看第三个空正见啊，前面是一种试验啊，对自身的出离，对一切众生的悲悯。我们来看看这个空性的智慧。那么空正见呢，分成三段：一缘由，二方便，三正量。我们先看看理由。为什么要修空正见呢？好，请合掌。物依缘由，不具通达实际慧，虽修出离善菩提，不能断除有根故，应勤通达缘起法。那么如果一个念佛人他不能通达这种真实的空性的智慧，他虽然很努力的修无常观、苦谛观，调伏自身的爱取，他也努力的观察一切众生啊，是在三界当中升起的一种悲悯，升起的菩提心，也算不错了。但是他不能够修空性智慧啊，他就不能断除有根，对有相的执取。那么这个时候呢，所以他应该通达大乘的缘起法。有相的执取啊，简单的说，你如果不修空性智慧呢，你就很难断除对三界的攀缘。攀缘心的，简单的说就是有所得啊，所以你的心呢，就很容易被外境啊稍微牵动一下，你的心就动，你的心就很难安住了，你的心就很难安住了，就是说你的心啊就经常随外境的牵动啊而不断的波动啊，那么你这个时候你的出离心跟菩提心呢，就很容易被破坏，就变得很脆弱，很脆弱啊。我们看第二段方便啊，请合掌。物二方便，见识出世一切法，从因生果皆不虚，所执之境本无者，比入佛陀所喜道。那么我们好不容易建立的出离心跟菩提心呢，这两个心应该是建立在什么心态呢？一定要建立在一种空性的真如本性，这个出离心菩提心才能够坚固。如果你这个出离心跟菩提心呢，建立一种有所得的攀缘心呢，是不坚固的。那么怎么样能够安住在无所得的真实的心呢？我们往下看，首先我们看缘起，再看性空。好，首先我们要先通达缘起，见到世间法，世间的快乐痛苦，出世间的解脱，这一切差别的相状啊，是怎么来呢？从因生果皆不虚啊，人生的因缘都是缘起的，由因到缘到果到报啊。那么在因缘果报呢，从因缘果报的当中呢，我们可以觉悟到一个道理啊，我们所执着的这个镜像啊，
是本来就不存在的，这样子就进入的佛陀所赞叹的空性的智慧了。这空性智慧是很重要的，因为你空性智慧不升起来，你就很难成功的保护前面的出离心菩提心的不受外界的干扰啊。这个空性智慧啊，有两种修法。小乘呢是从无常切入，小乘观察这个一切的见法是无常变化的，所以无常故苦啊。因为表示人生充满了不稳定，那么苦即无我，为什么痛苦就是无我呢？表示你没有办法主导，如果你可以主导，谁会让自己痛苦呢？所以我们对生命没有主导性，我们来这个人生啊，只是来还债而已，你没办法决定人生的因缘啊。所以无常故苦，苦即无我，所以无我所以空。所以小乘的空性是从无常切入啊，这叫灭色起空。所以小乘的空性得到的结论是，我必须要放弃一切的缘起，灭色就是放弃所有的缘起法，才有所谓空性可得。所以它的空是对立的，就是要么有缘起，要么空，你选一个。大乘的空性不是这个意思，大乘的空性是不妨碍缘起法。那么大乘的空性的关键在缘起性空，你要知道这个缘起这两个字非常重要。大乘的空性呢、啊，是观察你的生命的因缘的、啊。在楞严经上说啊，先找到你生命的根源，就是你从什么地方来，你为什么有生命呢？你说，哎，我从前身而来，其实不对，不是的，不是的啊，你前身不是长这个样子的，你前身的外表不一样了，你前身的思考模式、他的感受、妄想、执着也不一样。如果你前身是一只蚂蚁，他追求的是糖果，你今生看到糖果一点感觉都没有啊，所以你今生的思考模式跟前身是不一样的。所以我们并没有继承前身的生命，我们只是继承前身的业力而已。所以你不应该说你从前身而来，这个说法是不对的。那我不从前身而来，那我是怎么来呢？楞严经上说啊，你从空性而来。人生是无中生有啊，人生是怎么回事呢？这因缘和合，希望有生。因为你过去生在某一生造了某一个业力呗，这个业力成熟了，它突然就啪出来了，突然间无中生有。所以合理的推论，因缘别离，希望明灭，你最后也是回到空性而去。所以人生的结果，每一个人只有一个结果，那就是没有结果。不管你今生活的快乐也好，痛苦也好，每一个人都没有结果，没有一个人有结果的。因为你业力释放完了，你今生的生命就消失了。你说，哎，我五十年后我要找我的这个色身，我找我这个四境界的色身，四境界的思考模式跑哪里去呢？没了，密室了不可得了，因为他业力已经释放完了。所以从楞严经的角度，每一个生命的受身都是一个新的个体，它跟前身的生命没有直接关系，它只是继承前身的业力而已。比方说做梦，佛陀最喜欢用做梦来比喻人生。你看你第一个做梦的做的梦是转轮圣王七宝千子，对不对？但你在梦境的时候，你感觉也跟真的一样，因为它还业力，你有好的业力在释放。但是你把福报想尽以后，你第一个梦做完以后，你第二个梦变成蚂蚁了，因为你吃粮力花完了，福报花完了呗。那你这个蚂蚁你就问说，那我第一个梦跑哪里去呢？我第一个梦做转轮圣王还有很多珍宝呢？没了，你不可能把第一个梦的珍宝带到第二个梦去，不可能。因为为什么？因为因缘和合，希望有生，因缘别离，希望明灭，这个因缘结束了。转轮圣王的梦跟小蚂蚁的梦不能相通的，不可以。每一个生命都是一个独立的个体，
那么这个说什么事情呢？说到空性的道理了，你懂得缘起你就知道空性。所以人生是没头没尾啊，这个很重要。人生没有开始也没有结果，它只有过程的因缘啊，一个假象，当它业力还在的时候，这个假象在你的生命当中晃过来晃过去晃过来晃过去，但是你不可能得到什么东西的。你要能够达到空性呢，先知道无所得，这个很重要。我们为什么攀缘？我们为什么去追求去执着？因为我们总是觉得好像得到什么东西才好，这个人生才不会空过。其实你错了，你错了，你永远得不到东西了，你得不到东西了。一个人一定要做到无所得，他才可以做到无所求。因为你这个梦结果结束以后，你下一个梦启动跟第一个梦是没有任何的牵连的。你，我再讲一次哈，你不可以把第一个梦的东西带到第二个梦去，不可以的。第一个梦的东西只可以在第一个梦的时候受用，这个叫做缘起法，叫因缘和合希望有生，因缘别离希望泯灭。所以我们结论，人生是不可能得到任何东西的，它只是一个过程，在过程当中你有一种感受，有受用，但是你不能够得到一种东西把它带到来生去，不可以。那么这样讲呢，我们就知道哦，人生只是个过程，所以你就开始慢慢把心放下来。人生只是个历练，透过这个因缘让你忏悔业障积极治疗，所以你的攀缘心就慢慢淡薄了。因为你不管怎么攀缘，你是自己根本浪费时间，因为你最后的结果只有一个结果，就是没有结果。你最好早点把这个道理弄清楚。所以这个大圣的空性智慧啊，它不必改变外境，你只要把这个外境把它知道，哦，它是缘生缘灭的假象就够了。这个时候你的心就不迷不取不动，你不容易攀缘，不容易攀缘的时候，你所建立的出离心菩提心的善根呢，就特别坚固了，因为没有任何的外境可以干扰你了。所以大乘的空性叫做缘起而性空，这个缘起这两个字在佛法太重要了。每一件事情都是因缘所生的，不是你说的算。所以缘起这两个字，智者大师给他三种解释。第一个，它没有真实性，因为你不能真实拥有它，你只能够暂时的去受用，它没有真实性。第二个，它没有不变性，它变来变去的，它今天跟明天不一样，明天跟后天也不一样。第三个，它没有独立性，它是众多的因缘，不是你说了算，所以你没办法主导它，你不可以拥有它，你也不能够真实的去掌控它，你更不可以去主导它，这叫缘起。所以这个大乘的空性呢，就是在这个宗大师这句话开始很重要，所执之境本无者，是本来就没有，你必须站在本来无一物的角度来面对人生，这个就是一种熄灭攀缘心最好的方法。好，我们看第三个正量。物三正量，一旦同时不轮番，已见缘起不虚妄，若正灭尽诸净执，尔时观察见圆满，又由现象除有边，即由性空除无边，了知性空现因果，不为边执见所夺。好，那么前面的方法就是从缘起而观察到空性，那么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开始来看看它最后的结果啊！一旦同时不轮番，
我们同时看到因缘的假象，但是我们又知道一切法是本来就没有的，这两个呢是同时可以去同时存在的，那么这个时候你就真的看到大乘的缘起性空而不虚妄了，就叫正见。那么你正见不断的栽培历练，总有一天若正灭尽诸尽执，你能够正入的这种灭尽，把心中的这种攀缘心慢慢给消灭掉啊，对这个有相的执取慢慢消灭掉了，这个时候你的心就平静下来了啊，不迷不取不动，这个时候见圆满，达到正念啊。又有现象除有边，即有性空除无边，在因缘假象现前的时候不落入有相的执取，在空性现前的时候也不会落入对空性的执取，了知空性而现因果，因果也不离开空性，那么这个时候呢就能够不为空有二边所夺取了这个空性智慧啊，它不是一种愿力前面的初离心跟菩提心是一种希望跟愿力，这是一种人生的态度，空性智慧我们每一个人你有两种选择，你只有两种选择，看你是要站在有的角度来面对空，你还是要站在空的角度来面对有，两种选择。反正凡夫娑婆世界就是不是有就是空嘛，两个一眼而已嘛。如果你把人生看到是真实的，什么都是真的，真的有某些人，真的有些事情，虽然你发的出离心也发的菩提心，那么你不认为人生是缘起是真实有，那么这个时候你就是站在有的角度来面对空，因为它总有一天会死掉，所以你死亡到来的时候从有到空啊，你的人生就很痛苦了。当空出现的时候，当你要回到空性的时候，因为你从空性而来，你最后也是回到空性而去嘛。所以你当你要临终的时候，你要离开你今生所有一切的事情的时候，那个无常的大火在烧你的人生因缘，要把因缘烧掉的时候，你的心就非常不甘愿了，因为你站错角度了，你不应该站在有的角度来面对空，你把人生弄得很被动了。如果你换个角度，其实你可以重新思考一下，你可以站在空的角度来面对有，你可以站在本来无一物的角度来面对因缘，我们可以站在本来没有烦恼的角度来对治烦恼，我们可以站在本来没有罪业的角度来忏悔业障，我们更可以站在本来没有生死的角度来了生死。比方说有些人特别疼爱自己的儿子，当然这是攀缘心嘛，那怎么办呢？怎么断这个攀缘呢？你可以思考这个儿子是怎么有的，他不是真实有，他是缘起，因为你过去生跟他结的某种因缘，这个业力成熟了，所以他变成你的儿子了。所以说既然是缘起，表示什么？表示你本来没有这个儿子，你本来是没有的。我们的心性本来是清净，本来离一切相的嘛，所以本来就没有，我们推论最后也没有嘛，因为人生没有开始一定没有结果嘛，所以它只是个过程嘛。所以你大可以站在本来没有这个儿，本来就没有这个儿子的角度来照顾这个儿子，你只是尽责任嘛，但是你不攀缘嘛。大乘的空性并没有否定缘起，就是你该干啥你还干啥，但是呢你不能去攀缘这个东西，因为你攀缘它就会产生执着，你好不容易的出离心把过去的问题处理掉了，你的攀缘心不断，你要创造一个新的执取了，你永远就没完没了。你好不容易把东西擦干净了，把心中的影像擦干净了，你这个没有空性智慧啊，你后面又不断创造新的影像的执取。
佛陀在经典讲一个公案说啊，说有一个动物园，这动物园有个袋鼠啊，这澳洲的袋鼠很会跳来跳去的啊。那么这公务员这个动物园的这个管理员呢、啊，把这个袋鼠喂饱以后呢，就出去了。哎，第二天早上看，哎，这个袋鼠跳到外面去了。这管理员赶紧把袋鼠又抓回来，他的这个闸门里面关着，啊，然后又把这个旁边的这个墙壁啊，从1公尺加到2公尺高。然后2公尺高的时候，他明天早上又看他跑出去了。那么这个时候呢，这个管理员又把这个围墙啊，要加到3公尺高。那么这个时候，这个旁边的长颈鹿就很奇怪了，长颈鹿就问他说：“你怎么那么会跳啊？但是3公尺你还跳得出去，你到底是要几公尺你才跳不出去啊？”袋鼠说：“啊，说不是我很会跳、啊，这个管理人每天出去的时候都忘了锁门的、啊，忘了锁门，我从门走出去的，我不是跳出去的。”佛陀的意思就是说，我们用出离心在调伏我们的爱取，但是你的攀岩心不断的创造新的影像，你永远就没完没了，因为你的门不关起来，你永远会有很多问题的。所以空性的智慧就告诉我们，其实我们在人生当中，我们要不可能得到一个真正的东西，你去追求东西，你自己多事了。因为你最后你不管想要得到什么，诸位，你的结果只有一个，你要永远知道，你永远只有一个结果，就是没有结果。你最好早点知道这件事情，所以你早点放下对你有利，因为你站在空的角度来面对人生，你是很自在的，你本来就没有，所以人生只是个过程的历练，但是你可以扮演好你的角色，但是你没有必要攀岩，因为你不可能得到什么东西的。所以我们通过前面的出离心菩提心，好不容易把过去留下的问题处理完了，你后续的问题就不要再去沾染了。你本来无一物，你根本就不必要去惹这个尘埃的，你可以不必去惹的，你不必多事的。所以站在本来无一物的角度来面对人生，这是最好的选择。你临终的时候不容易去颠倒，因为他因缘结束的时候，他这个龙卷风在吹过来的时候，把你今生因缘破坏的时候，你不会心痛，因为你早就有心理准备了。当因缘要破坏的时候，你早就知道有这么一天了。这个就是站在空的角度来面对有，站在本来无一物的角度来面对你的人生，这个是最好的人生观。好，我们再看最后的总结。那么前面的这三种善根呢，我们把它做一个总结，看这个三种善根所表现的功德。那么这地方有两段，第一个圣道门，第二个净土门。如果这种三种善根在圣道门的角度是怎么说的？好，请合掌。丁一，圣道门，如此三主道二要，汝能如实通达时，当依净处起精进，为就近事速修持。那么如果你是走圣道门的，我们透过出离心调伏爱取，产生一种调伏力，透过菩提心产生一种引导力，把我们的修行引导到上求佛道下化众生，两种引导。透过空正见产生安住，在大乘的空性如实安住，站在本来无一物的角度来面对人生。那么这种三种力量的摄持啊，你都能够通达无碍，这安住力、调伏力、引导力都通达的时候啊，你就有资格了哈，找一个极静的地方开始找你修行的方法，你念佛也好，持咒也好，拜忏也好，你就可以去精进修学你的法门了。那么为了承办这个圆满的功德啊，去修持了。
因为你三种善根具足了，你有资格谈修行了，因为你的心态准备好了。这个是圣道门的功德。我们看看净土门是怎么说的，请和尚。丁二，净土门法界圆融体，作我一念心，故我念佛心，全体即法界。那么第一个呢，先谈谈缘起。在整个十法界的圆融体当中呢，是从我们一念心发动出来的。你用什么心态来修法门，就注定了你会变成一个什么样的结果。所以你必须用念佛的心，你才可能去感应弥陀的法界。如果你不是一种顺从本愿的心，你不可能跟弥陀感应道交的，只有佛号而已。好，那么这个地方是说什么事情呢？这一段话在藕益大师的弥陀要解是很强调的，叫四心作佛，你才可能四心是佛。我们每一个人都有可能创造一句佛号，但是这句佛号到底要带你到哪里去，答案是不一定，因为你的心态很重要。你看很多人念佛，你看他是怎么念的，他肚子痛他念佛，念一念把肚子痛念好了，他不念了。他这个儿子要考试他没把握，他也念佛，考上了他不念。所以你这个四心做娑婆，四心是娑婆，你所有的佛号通通在娑婆世界打转，你就从来没有创造一句佛号到净土的，你更不可能有一句佛号 到成就佛道的。你100句佛号有90句都在娑婆世界打转，四心是娑婆，四心是娑婆，你最后的结果只有一个，这个佛号跑到娑婆世界去了。因为你栽培他的时候你就是这个心态呗。诸位你要想想看哈，你平常念的佛有几句佛号是真的是到净土去的，是导归净土的，而不是在娑婆世界活动的。你的心态会决定你最后的结果，因为它是一个因地。诸位我们这样想哈，当我们念佛的时候有两种力量，对不对？一个是能念的心，一个是所念的佛，所以你的生命有两种力量，一个心力一个佛力，对不对？你们猜猜看，是佛在引导我们的心，还是我们心在引导佛号？是心力带动佛力，还是佛力在带动心力？对了，所以你们有正知正见，对了，这才合乎缘起嘛。佛会决定你的心，但这个是他生的，这外道思想。如果佛力可以引导我们的心力，你怎么解释有些人念佛往生，有些人念佛不往生呢？如果佛陀可以主导的话，佛陀的心是平等的，他有决定权，那每一个人临终念佛都应该全部都往生嘛？其实跟事实不符，有些人念佛往生了，有些人念佛没有往生了，那表示你的心态准备不够嘛。佛陀是一种被动的配合，你的心是主动，佛是被动，诸位你要知道，这才合乎缘起嘛。同样一句佛号跑到100个人的心中，最后100个结果，这个才叫因缘所生法。如果佛陀说了算，那你就不是缘起法了，这是他生的思想，佛陀主宰你的生命，这不可能的事情。佛陀有广大的功德，但是佛陀不可能进入到你的内心世界去改变你的思想，不可能的。你改变了，佛陀给你更好的东西，是你要先改变，佛号才会改变。你要往火坑跳，佛陀是救不了你的，你最好早点知道。你要起颠倒，佛陀救不了你的。但是佛号永远是功德，只是他到底会给你什么东西？佛号给你一个糖果吃，或者是给你一个蛋糕，或者是给你一个魔力宝珠，就看你的心态准备。你准备的越好，佛陀给你更好的东西。
所以你心态的准备就扮演重要的角色了。作为佛陀，他是公平的，他把无量光无量寿的功德准备好了，但是你准备好没有，关键在这儿，就四心做佛，你才可能四心是佛。你的心态有不同的准备，佛陀就给你不同的东西。如果你只是你要的是娑婆世界的东西，你四心做娑婆，佛陀也只能够四心是娑婆，给你娑婆世界的东西。因为你做的是你的心理的素质，你的心理的水平，就这么回事儿。所以为什么我们要建立善根呢？就是我们必须做好往生的准备，做好成佛的准备。佛教的修学都是由内因缘带动外因缘的，没有一个东西是外面是引导你的，这个是外道啊。佛教跟外道最大的差别，外道是外因缘带动你内因缘啊。外道是说你持这个咒，所以你会变好。佛教不讲这个观念，佛教是说你心态准备好的，其实这个咒，所以你才可以变好。是四心做佛才可能四心是佛，是内因缘去带动外因缘的。佛教的修学是由内而外的，我们净土宗我们占了很大的便宜，因为我们所持的佛号已经准备好，其实佛陀早就把圆满的功德准备好了，我们只要顺从，没有人要你去断烦恼，但是你起码你把这心的磁场频率调整跟诸佛一样就好了。他可没叫你断烦恼，他叫你调伏爱取，发起成佛的愿力啊，安住空性，不要动攀缘心，就说起码你跟佛陀是走在同一个跑道上。虽然我们离佛陀很距离很遥远，但是咱们是同一个高速公路啊。你不可以说你走在娑婆世界的跑道，佛陀是佛陀的跑道，然后你要佛陀把你带到极乐世界去，这不可能啊。佛陀不能改变你的跑道，他只能够就着你的跑道给你你要的东西。所以顺从就是你必须把你的内心调整跟诸佛是同一个跑道，就好了，顺从他就好了，其他佛陀就有办法了。以佛心为己心，以佛智为己智，你只要把心里的素质跟佛陀的那个的磁场是一致的，虽然你烦恼没有断，虽然你生死业力没有了，但是剩下就是佛陀的工作了。因为你们已经感应道交了，你们是站在同一个跑道了。所以我们基础篇呢，就是我们希望在我们内心当中成就三种善根。我们本来是跑到娑婆世界的跑道，你应该是该换跑道的时候了。我们必须走在一个成佛的跑道，这个时候你所念起的佛号啊，叫做四心做佛，四心是佛啊。好，那么我们今天先上到这个地方啊。那么调伏我们心中的妄想啊，让我们的磁场跟十方诸佛是同一个磁场的，叫顺从本愿。好，今天先到这里，向下文长复再来日为向。